给你们看一下彩彩的复仇啊！彩彩先是被这个小游揍了，然后又被猪猪欺负。我们看着啊，等一下他要生气了。啊，生气了，生气了，要去找猪猪干架了，快 把猪猪吓得，啊，疯狂的追猪猪。然后又跑不过他，然后他突然发现啊，突然发现自己好像跑不过他，追不上，然后又去逮小严了。嗯，我欺负不，我追不上那长腿，我还欺负不过你这我追不上那长腿，我还追不过你这小胖子啊！要打起来了，追着小严打。然后又被小严和猪猪追着打，然后他等一下又要去揍小游了。重铸老大荣光，我辈义不容辞。追着小游咬，把他都咬笑了，啊，追着咬，就你刚刚揍我是吧？让你知道谁叫老大。